那海景怎么画呢？今天呢，我们来画一个唯美治愈的小海景。白色湖蓝，我们铺好天空，还有海水的部分。群星深红白色，我们铺好石头，还有前面花田的暗部。然后呢，再依次画出石头的高光，还有花田的亮部。视频有详细的教程哦。如果你喜欢画画的话，我来教你。小红书。